同学们好，我是韦老师，欢迎来到惠达数理学堂。我们来看呢这道1977年的高考数学题，因式分解x 的4次方加上1/4。好，那么这道题目很多同学没有想到它解题的一个方法，因为这里呢它是中间这里是用加号为连接如果它是 x 的4次方减去1/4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想到利用平方差公式来进行因式分解，对吧？好，那这道题目呢，我们应该怎样去做今天老师分享两种方法我们来看一下方法一。方法一，我们可以想到给的配方我们可以写成 x 的4次方加上1/4我们可以写成x 平方括号的平方加上1/2括号的平方。那么这样写的目的呢，是为了给同学们看出来它是 a 方加上 b 方的这样一个形式。如果我给它加上一个 2ab 给它加上一个2倍的 x 方乘以1/2再减去一个2倍的给它减去2倍的 x 平方然后乘以2/2 对吧？给它加 2ab 再减 2ab 还是跟原来一样。那么这时候呢，前面的三项可以写成 x 方加上1/2括号的平方。好，那么后面的这一项1/2和2这里约分了，剩下就只有一个 x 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 x 方加1/2看成一个整体，再利用平方差公式进行因式分解，可以写成 x 平方加上1/2加上 x 乘以 x 方加上1/2再减 x。好，那么这是方法一。那么方法二我们怎样来做我们来看方法二。方法二我们可以给这两个因式里面，我们给大家提一个1/4出来给它提1/4出来，括号里面就是 4x 的4次方加1。好，然后呢我们同样的给它配方我们可以写成1/4乘以括号里面可以写成 4x 的4次方加1，然后加上2乘以 2x 的平方乘以1同样的再减去2乘以 2x 平方再乘以1给它配方。好，那这时候呢它就是等于1/4乘以括号里面可以写成 2x 平方加1括号的平方再减去 4x 的平方。好，对括号里面利用平方差再因式分解，可以写成1/4乘以括号里面 2x 方加1再减去再加 2x 乘以 2x 平方加1再减 2x。好，那么这里呢，其实我们展开整理它的结果跟前面也是一样的。好，那这道题我们可以有两种不同的方法去求解。这道题目跟同学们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同学们的观看。